德凯奥特曼第22话中出现的有翼怪兽强德拉为何许怪也？今天就让大萌凯哥来盘一下强德拉的前世今生。强德拉的形象源自于奥特丘种佩吉拉的皮套，来看他的这个造型不能说相同，可以说完全一模一样，一出现就将科考人员吹上了天，最后被燃力的导弹击中脑袋，一番暴走后最后逃离。第一代强德拉，他出现在初代奥特曼第8话怪兽无法无天地带中，在这个无人小岛上，强德拉打架又菜但又爱打，这不就和玉米棒子雷德王杠上了，结果被雷德王咬得全身是血。面对雷德王的再次攻击，强德拉扇动起大翅膀将雷德王猛然吹倒。强德拉瞅准时机再次进攻之时，被雷德王踹在伤口之上，雷德王顺势搬起一块大石头对强德拉砸过去，之后便与强德拉展开力量的对峙。就这样两怪扭打了数小时之后，强德拉一下摆脱雷德王，但雷德王一个走位之后就钳制住强德拉的翅膀，一番强拉硬拽之后，强德拉一口咬住雷德王的胳膊。强德拉顺势挣脱之后，但是却激怒了雷德王，雷德王猛然抓住他的右翅膀，并一下将其翅膀给撕了下来。这一下强德拉没有了脾气，一阵嘶吼之后，强德拉便逃之夭夭。雷德王拿起石头还去丢强德拉，经此一战之后，强德拉下落不明。第二代强德拉，他出现在帕瓦特奥特曼第3话生物四重奏中。第二代强德拉变化较大，它全身绿色，具有明显的鸟类的特征，但不管怎么样都改变不了强德拉和雷达王是死对头的事实。两怪从初代 TV 打到帕瓦特 TV， 面对雷德王的恶龙摆尾，强德拉被击倒在地，咆哮的雷德王很快又占上风，但强德拉并不怂气，依旧选择和雷德王硬刚。就在此时，强德拉似乎对拍摄人员产生兴趣，在一番长久的窥视之后，雷德王的再次出现打扰了强德拉的窥探。张开翅膀的强德拉又面目狰狞的再次与雷德王混战起来，雷德王一不小心便被咬住了尾巴。就在拍摄人员开直播之际，雷德王发起了反攻，一尾巴抽中强德拉后，将强德拉重摔在岩石之上。面对雷德王最后的斩杀，强德拉只有承受其蹂躏。没多久，强德拉便与世长辞，而雷德王也没有好过到哪里去，最终被出现的帕瓦特给放倒在地，随后也被殴打致死。这便是大萌凯哥有印象的强德拉出场的总和。总之，这是一只比较冷门的怪兽，不知道在德凯第22话中，他联合特拉菲扎会给德凯造成什么麻烦。让我们一起期待德凯第22集的播出。